瓶千百两，愁肠难咽浊酒几回酿，烟雨中潇湘回廊，谁抚琴坐盘烟一字回堂，轻骑薄雪续一曲离殇，雨雨翠落絮过又何妨，依稀梦枕点亮，看迢迢年华又望见故乡，烟雨沾惹杯梨花脏，戏子折袖深深诉过往，石板桥流淌岁月无情失措的仓皇，当年深藏江南的你依旧在心上，莺啼如蝉我情思量，恋得半尺短香过平江，乌篷车摇晃玉兰艳艳波光碎影旁，却再也寻不出那年你莞尔一笑时的模样。哎，听说没？据说这花满楼里面的姑娘个个都是闭月羞花啊。谁不知道啊，据说那个李莫愁还是吴越大官的女儿呢。关键是你有钱吗？没有。你爹是大官吗？平头百姓。那你还不快回去给老婆做饭，这是咱南来的地吗？走走走，算好了吗？今天发钱大家都到了，花钱呢？花钱回来没？花钱呢？哎，小哥，工钱比你重要，去看。别急，惜春姐。哎，别叫姐，我有那么老吗？这要是叫妹妹嘛。惜春妹，你那么小，还是什么都别叫了啊！琵琶，哥，赵某正与琵琶私语，莫愁姑娘，抱歉。我太胖了，怕挤。没关系的，我很小的，你看。我怕挤。花姐，花姐，花姐，上，别挤我。花姐。可不是只有一位国色天香的李莫愁啊，看这是我们家惜春，这是我们家夏莲，都是倾国倾城的美人嘛。客官慢走。好的，上上你的。好嘞。怎么样这钱花的值了。啊，这个给你的。你也有。哎呦，莫愁姑娘，今天最后一个客官。莫愁安静安静，放心，莫愁姑娘会一个个接见你们。啊，客官，里边请。来，谢谢公子。嗯，不错。美酒配美食，豆干回味无穷。明日我再来哟。啊，好的，明日见。明天见哟。明天见。
莫愁姑娘，小二啊，快请进，快请进，赶紧翻桌，不能让客人干等着不是？小二哥辛苦了哈。看起来风光满面呢，快请进，快请进，请坐。今日都统府接到了闵王的圣旨，给都统加官进爵，我也得到了不少的赏赐。原来您是闵北都统府的人呀？不错，鄙人都统府的丁管家。奴家刚才失礼了，见过丁管家。哎，莫愁姑娘，你言重了。今日一见莫愁姑娘，果然是沉鱼落雁之容呢。丁总管您夸奖了，我只不过是天生聪慧机敏而已。果然是官家的女儿，很自信，哈哈哈哈哈。官家的女儿，那是想当年奴家心里苦啊，还是先喝了这杯酒吧。此话怎讲？长话短说，可是说来话长呀。但说无妨，且听奴家细细道。非常同情你爹爹，现在可以喝酒了吧？厅长，来者何人？竟敢招啊！哎呀，丁管家，实在不好意思，今日咱花满楼让大唐太守之子给包了。保人包你，莫愁，等着我，我还会再回来的。忆秋思悯莫愁。嗯。庭雪，你是李景梭之女。嗯。向着花满楼，配我楚香，简直就是人间绝配嘛。好，今个你伺候好小爷我，什么金山呀，我银海给你取用。走。花剑，这事不怪莫愁，他的命太苦了。楚公子，奴家还想跟你细细道来。不，快走，快走，慢走。回去吧，明日还有贵客到此，去和惜春、夏莲准备一下。聊啥呢？我刚才照你教我那方法又重新做了一遍，哎，大碗汤啊，看着不错呀、啊。嗯，好吃。我就不尝了，你们替我尝尝吧。嗯，不错不错，有莫愁气氛真传了。可以啊。嗯，好吃。好吃吗？嗯嗯。妹妹，嗯，表姐，表姐，不怎么来了。表姐，里面请。嗯，表姐你坐。
状。衣着朴素，为人却很高调，身后还跟着一个护卫，此人不简单。不要急，这话只有你能听到。你去给我拿一坛好酒啊，拿角落里灰尘最多的那坛。十八年的花满楼。好嘞，花姐玩真的。你何总，哎，快去给我炒一些好菜。哦对了，荷包蛋放醋，单面煎。哎，好嘞。啊，不要炒海鲜，我过敏。哦，表姐还有何吩咐呀？琵琶，来一曲。嗯，好好好，表姐，嗯，这一曲我送你。有曲子怎么能没舞呢？你们给我跳一曲吧。啊，快快去给表姐舞一曲。好嘞，走啊莫愁。走吧，莫愁。走啊，走干嘛呀？哦，还有不乐意的。啊，哪里哪里，莫愁快去。这位表姐，你是何方神圣？为什么对我们花满楼的人呼来唤去？你又是何人啊？看着面生。我是何人不要紧，要紧的是你是何人。纵然你是秋玉的表姐，对我花满楼的人这般呼喝，过分了吧？有意思，人长得俊俏，嘴倒也伶俐，可别让你的嘴白瞎了你的脸。有个性，我喜欢。难得你居然跟我喜欢同一款胭脂。这种胭脂据我所知有五种不同的颜色，水晶粉、牡丹红、水滴白、黄金亮和玫瑰紫。原来你也是这款胭脂的白金客户啊。只有白金客户才知道这些。原来你我同道中人。我已经收集了四样，现在就缺黄金亮了。你呢？你我姐妹，我这儿刚好有两盒黄金亮。掌柜，快去给这位妹妹拿来。姐姐，我叫李莫愁。好妹妹。真是喇叭唢呐，曲儿小，腔儿大，官船来往乱如麻，全仗你抬身价呀。小二，来了。叫何总弄一碗卤酥肉面过来，顺便带一碟我亲手做的豆干。好嘞。花姐，那个花满楼今天的卫生就让西春和夏莲去做吧，我屋里还有一堆衣服没洗呢。嗯，好。哎，赵琵琶呢？赵琵琶。对，昨日听赵琵琶一曲，实在是目明耳亮。赵琵琶。哎，琵琶，今日可否再来一曲？
禀告王妃，明夜午时，闵能守卫将来花满楼，所有一切已准备妥当。莫愁妹妹，今日你与我一起去逛街如何啊？哦，好啊。这表姐为何和闵南守卫还有关联？莫非这表姐是位达官贵人？心无